云林麦寮有民众太粗心了，不小心丢垃圾，把家中重要的文件还有10万元现金全部丢进了垃圾车。家人发现后啊，是赶紧联系清洁队，队员也牺牲了下班时间，就在堆积如山的垃圾中翻找了将近1个多小时，才终于找到这笔重要的遗失物。好几名的清洁队员都已经过了下班时间，还不下班，大家忙着在堆积如山的垃圾山中东翻西找，要帮民众找回遗失物品。原来一位林姓民众日前倒垃圾时，不小心将家人的重要文件和10万元现金一起丢进了垃圾车内。之后家人发现东西不见了，惊觉糟糕，立刻打给清洁队求助。明显啊，我爸打给我说我们在那边哭，很多钱10万，然后我在收认证的时候，我就没有特别看。由于垃圾车收到垃圾后都是当天再运往焚化炉处理，清洁队员也当机立断，立刻打电话联系同仁，幸好赶在最后一刻成功拦截。车子已经到达那个焚化炉了，可是焚化炉时间在等候，所以还有时间回头。能帮忙找回民众遗失的宝贵物品，清洁队员都非常的开心，而失主也非常的感谢，多亏有了清洁队员的大力帮忙，才能让他们失而复得。谢国珍，云林报道。